只要5个数就能买底部。你敢相信你只需要会数1、2、3、4、5就可以买在股票的短期低点上吗？对，就是这么神奇。你可别不信，在今年纳斯达克指数上，这5个数总共出现了10次，唯独8月7日买点失败需要止损，其余9次均是获利买在了低点，成功率高达90%。学会此方法，简单又赚钱。话不多说，阿哲负责分享，你负责点赞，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就像这只股票，如果想要收益最大化，那我们需要买在这2个低点的位置。但是我们平常的交易，这种个股大部分股民朋友都会选择突破交易法，只有突破前高并且站稳了，你才敢去买入，往往不敢下跌时去交易，并且经常会在创新低进行止损。所以散户交易高买低卖成为常态，右侧突破买入，你会发现后面最后一波还有少许利润，而前面的行情基本没有用武之地，甚至一不小心就会频繁割肉离场，产生亏损。所以今天我要教给你的这一个技巧，可以成功让你买在股票回调的精准低点上。我们用另外一个视角交易这只股票，首先我们需要找到短期最高点，它就是4号 K 线。当你发现4号 K 线，也就能够找到5号、3号、2号 K 线，因为5432为临近 K 线接连出现，而4号 K 线的高点高于532号 K 线，也就是说5432结构就是顶分型后的下跌动作，5在4的左边，3与2在4的右边，然后决定股价短期是否见底的关键就是接下来的1了。1必须是下跌 K 线，它的收盘小于2号 K 线的收盘，可以看到1是满足条件的，那么此时的下跌就完全满足我们的54321下跌结构，所以我们只需要等待0号 K 线这一天收阳买入即可，一买就是下跌最低点。你会发现这种买点是不是比突破交易更加具备性价比？再往后看，只要上涨出现顶分型，就一定可以找到543，最高点 K 线为4，接着左边找到5，右边找到3和2，2的次日必须为下跌 K 线，它就是1号 K 线，1的次日止跌收阳则为0号 K 线就是我们的低点买入信号，再次买在最低点。当然，如果你学习速度比较快，你会发现其实前面也有2次顶分型，我们也尝试标记54321结构。那么请问你觉得这2个结构是标准的54321下跌结构吗？如果不是，那么它们是哪根 K 线不符合呢？思考一下这个问题。现在你应该已经学会标准的低点买入技巧，但是这只是刚刚开始。对于这个下跌结构还有许多要完善的地方，比如0号 K 线不收阳怎么办？又比如收阳买入不涨又该怎么止损呢？以及什么样的行情下用它成功率才会大大提高？这是接下来我需要花费一定篇幅为你讲解的内容。看到这只股票，我们先复习标准的下跌50结构，顶分型为543，2不创世新高，1为下跌 K 线，次日收阳则为0，这就是短线下跌低点。对此你应该没有疑问了吧？现在再往前看，543是顶分型，2不创新高，1为下跌 K 线，都是满足的。可是1后没有止跌阳，也就不能标记0号 K 线。而对此我们的应对方式有2种选择，一是放弃交易，因为下跌结构如果断裂，一般说明下跌动能短期较强，多方弱势。第二种选择是等待3天，如果3个交易日内出现止跌阳线，依旧可以作为0号 K 线进行买入。比如这个下跌结构，它的0就是在1号 K 线2天后出现，同样符合低位买入。现在阿哲帮你节省些时间，我把这只股票出现的所有下跌50结构全部标记出来，你会很容易发现，在这种震荡的市场，下跌50结构往往可以把握到精准的低点，每一次买入都产生利润。当然了，其中也有很多次仅是反弹，这就比较考验你卖出高抛的技巧了。
如果你还不懂如何去卖出，也可以点个订阅。阿哲未来的视频中也会分享如何通过结构进行高点卖出。回过头来，虽然下跌50结构短线上成功率较高，但世间没有100%成功的技术，所以我们的任何一笔交易都需要进行止损位的提前设置。一般如果采用下跌50结构买入，我们的止损可以设置在结构的最低价格，也就是图中画虚线的位置。当0号 K 线买入之后不涨反跌，必须严格止损，因为这说明空方的再次加速下跌。最后，通过2条市场公式告诉你下跌50结构如何进行高胜算交易。其实下跌50结构它的内在含义就是股价短期下跌出现了衰竭，而短期下跌衰竭在什么情况下会更容易上涨？答案是中期上涨时，短期下跌衰竭才更容易止跌上涨。而如果你是在中期甚至中长期下跌的市场，采用短期下跌衰竭把握买点，往往你买入的不是短期反弹，就是需要立马止损。所以在使用下跌50结构交易时，最好是在中期或中长期上涨的市场中交易，才更容易把握到精准低点。想要交易胜算高，必然需要减少出手的次数。如果你真的对于失败感觉难以接受，更极端的方案是设置一条21日均线，只买入下跌50结构回踩21日均线附近的股票，这样你会过滤尽可能多的交易机会，而把握到更容易上涨的买点。这也是提高所有买入结构成功率的通用方案。最后总结一句，该下跌50结构只适合于震荡行情或上涨回调，绝对不适合用于下跌市场行情抄底。大家也可以看看手中的股票或者当下指数是否下跌时有出现这种短线下跌衰竭的现象，一旦止跌收阳，就可能是短线买入机会。我是阿哲，记得点赞订阅，更多股票实战技巧，听我慢慢道来。